大家好，现在流感特别厉害，很多家人呢经常的咳嗽怎么办呢？那今天呢我就教你一招来解决。那么这个方法呢是我小时候农村家里的爷爷奶奶总是用的一个方法，所以呢非常的好。所以希望大家呢能够把今天这个视频点赞收藏一下。你可别说你现在没有用，万一以后家里的孩子老人经常的咳嗽、嗓子疼，晚上咳嗽的都睡不着，对不对？那么这一招呢你就用上了。而且这个方法不需要辩证寒咳、热咳就可以用的一个咳嗽的小技巧。那么怎么去做呢？这个方法老人小孩都可以用。那么今天呢，咱们以小孩子来演示。滴上油之后呢，我们先给孩子后背这么上下来回的疏通一下，给他搓热。就是我平时呢之前在视频里讲到的，就是弓字搓背法。先把这个脊柱膀胱经上下反复搓100下，来回把它搓热。再就是这个肺腧。肺腧呢，来回100下，给它搓热就可以了，有止咳化痰的作用。还有呢，这个腰底处呢，来回给它搓热，就是呢，让我们这个下焦热起来。再就是这个分推肩胛骨，肩胛骨呢是从上往下这么分推下来，肩胛骨这个地方呢，对应的是肺区的反射区，所以呢，不管是寒咳、热咳都是非常好的。两个手不方便推的话呢，我们可以这样双手指这样并拢，从这个位置往下。咳嗽的时候呢，我们给孩子多推一推肩胛骨，你会发现这里有咯咯楞楞的。那么慢慢的给他推开，孩子咳嗽期间呢，一定要多推所以这几个动作我们要反复多做几次。再一个就是家里如果有这种黄头螨的，或者是这种经络疏的，可以呢给孩子做一个背部的刮痧。背部刮痧呢，主要是刮这个颈部旁开两边这个膀胱经。一般呢，我建议4岁以上的孩子可以刮，力度呢要稍微轻一点，适当就可以了。这样呢往下带。还有呢，就是肩胛骨缝两边这个位置，我们呢也可以去给它刮一下。大家记住这句话：初咳呢一般在肺，久咳呢那就是在脾。如果小孩子咳嗽长期不好，那么妈妈呢就可以考虑给他补脾了。小方法大作用，视频的最后我只要求大家点赞收藏，然后呢把它转发到咱们的家庭群里，让大家呢通过这个视频都受益。谢谢大家，咱们呢也是做了一件善事，